友依依边吃火锅边唱歌，没想到几个礼拜后传出因为脑出血住进医院。经纪人透过脸书表示，1月24号早上纳豆头痛，和女友一起坐计程车到医院检查，诊断发现他脑压过高，还有出血症状。经过评估后安排引流手术，强调手术过程顺利，目前正在医院休养，没有生命危险。他的女友依依也简短吐露心声，谢谢大家关心，恳请外界给他们空间休养。不过纳豆的表舅侯友宜看得出很担心，这段时间都有跟纳豆的妈妈通电话，我们很期待借大家的集气，让纳豆一切都能够平安。纳豆过去就曾透露自己健康检查发现有3高危机，3天前更在脸书留言中风2字，没想到几天后竟然一语成谶，身体出状况，艺人好友也很关心。我现在只是就真的被吓到了，怎么会这样？他身体看起来好像很好，我是蛮担心的啦。然后我希望他平安。好友陶晶莹知道消息，也在脸书祈福，希望纳豆平安。还有露露、陈汉典、钟欣凌纷纷留言祝福。原本要录影的主持搭档阿天和安心雅也说，纳豆突然说不舒服要请假，电视台认为存档够，宣布先停棚。众人期盼纳豆能赶紧恢复健康，重回工作岗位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医师分析，脑出血的头痛和一般头痛有区别。头痛、恶心、呕吐，有时候慢慢的意识变差，有的时候是血压冲高，那大部分都相当不舒服。脑出血主要是脑血管破裂，造成脑部失去部分功能的神经症状，出现像是有半边脸不能动、手脚麻、视力模糊、走路不稳等等。有医院研究，年轻型中风有5-6成是属于出血性中风，男性占了6到7成。脑出血的平均死亡率在20%以上，出血的位置很关键。比如说出血在小脑，哇，那个是分秒必争，死亡率很高，这样子超过50%都有可能。就是我们下腔出血，它的1个月的平均死亡率大概在30%左右。医师分析，年轻脑出血的原因主要是血压控制不佳、3高问题。脑中风分成缺血性和出血性，缺血性中风黄金时间是3小时，如果是出血性更短，一有延误可能丧失存活机会，送医分秒必争。脑中风黄金保命4招 FAST。脸部表情不对称，单手无力下垂，说话模糊断续，还发现任何症状赶紧送医，把握黄金急救期。三立新闻黄道峰、蔡木真台报道。